我从少林寺来。接着冲刺走，快冲，有钱有人快点。有人将这父子俩称之为虎父龙子，真是名不虚传。父亲陈同山是河南省登封县少林寺武术学校的校长，被评为少林十佳青年拳师之一，素有陈黑虎的美称。四岁多的儿子陈小龙，也许是遗传基因的缘故，生来就爱伸胳膊蹬腿儿，很小就对武术感兴趣。你瞧，他扎的几个架势虽然还不太稳，但得到少林真传训练出来的那种韵味儿还是满足的。陈小龙的家距少林寺不足百米，也许是离少林寺太近，小龙从小就沾上了古刹少林的佛气。两岁的时候，他常常在床上顽皮地踢爸爸的手掌。陈校长发现儿子是一个练武的好苗子，就有意识地培养他。少林寺内新立了许多石碑，这些都是近几年海外武术爱好者立的归宗朝圣碑。父亲经常带小龙来这里训练，让他从小就产生习练少林武术的自豪感。少林真传，接受少林正规训练，陈小龙拜少林寺第29代方丈接法传人施永信大师为师，赐法号施小龙。少林武术自1000多年以前的北魏时代创立以来，代代相传，弟子无数。但是像陈小龙这么小小年纪的少林弟子，恐怕有史以来还是第一个。自古英雄出少年，少林武术后继有人了。小龙的父亲，我们从小就在一块学拳练武，后来我出家了，小龙父亲没有出家。这小龙呀，从小呢我就看他很有出息，所以我也挺喜欢他，就收他作为我一个小最小的一个小徒弟。近几年也出了不少少林武术高手，像小龙这样的这么小年纪能够出名的还真不多嘞，这也是少林寺的骄傲。
人们慕名而来，陈同山的学校也接纳了成百上千的学员。作为校长，他一边要兴校办学，一边要带领小龙闻鸡起舞，苦练功夫。从此，小龙每天早晨5点钟以后就没有懒觉可睡了。少林寺的附近有一座展览馆，存放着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缔造者毛泽东乘过的座机。毛泽东说过，世界上怕就怕认真二字，这句名言时刻鼓励着常来这里教拳练功的陈校长和他的儿子小龙。南拳北腿，少林拳属于北派拳，非常讲究腿法。为了打下好的基础，陈校长很早就开始训练小龙的腿功。如今小龙练起这个动作，一次能坚持10几分钟。小龙走上了一条艰苦的习武之路，尽管他有些天赋，但仍然离不开苦练，少不了吃苦。父亲是过来人，虽然心里也疼爱孩子，但在练功上总是严格要求，一丝不苟。他坚信，成绩是汗水泡成的，苦练才能出真功。小龙是个坚强的孩子，有时为了减轻痛苦而流下眼泪，但从来没有退缩。每天晨练结束前总要安排一段对练，小龙自然不会放弃这个机会狠狠解气。父亲呢，为了提高孩子的学习兴趣，甘当火把子。就是我们家人老几代都是练武术的，这个没有生小龙之前我都有这样的想法啊，如果生来是个男孩子的话，我就准备给他起一个叫龙。这我在少林寺了好多年，我本来就在少林寺旁边乡村里边住的，这个小龙呢就在少林寺学校里边生的。你弄少林寺呢也是一个这个藏龙卧虎的地方，再一个他生那一年呢也是个龙年，所以就给他起个名字叫小龙。再一个就是可能也与父有缘吧，将来以后呢为这个少林寺要增光。这个有南方的有李小龙啊，有梁小龙啊，有这个李连杰啊，还有一个成龙，对，还有一个成龙，所以他们都那么都是一个巨星啊，将来以后很想叫小龙为少林寺增光，为咱们中华民族增光。这也是我作为一个家长来讲呢，也是望子成龙。一个以前嘛，他妈妈在训练的时候还经常看一下，看看还给他指点指点，鼓励鼓励，拍拍手。现在我越对他严格了，他妈妈说实在话也看不下去了，看了之后是光想掉眼泪，心里难受。走到一边的时候，我们两个是他妈还光想骂我，你那么狠心了，你看你的孩子强得那么狠。我说的你现在已经成这样的地步，你不好好开鼓励去训练他，他根本就成不了这。他母亲现在呀，一提开训练之后，他就躲到一边去了，也没法再看了。孩子未必知道父母的苦衷，只要离开紧张的训练，小龙的天性便油然而出。他的童趣是那样的招人喜爱，
他的聪慧也不仅仅表现在练拳习武上。作为不足五岁的孩子，也许还谈不上对武术是一种执着的追求，但是在父亲的指引下，小龙确实走进了武术的世界中。小龙失去了许多本该在母亲怀中撒娇，本该在玩耍中寻找童趣的日子，为的是实现父亲望子成龙的夙愿，为的是继承发扬少林武术，为爸爸妈妈爷爷师州国际少林武术节的崭露头角，小龙引起武术界的重视，新闻界的注目，还有影视界的追逐。这是大陆台湾三家影视单位合拍的《旋风小子》的一个场面。这是去年隆冬之际，拍电影的艰辛又一次惹得小龙的母亲心疼。我们随摄制组来到广州拍摄基地，南方温暖的气候使小龙免受寒冷侵袭，但是剧情的设计对小龙的要求越来越高。影片中小龙扮演一位武术神童，他武艺高强，神通广大，打败西洋拳师。作为四岁多的孩子，这毕竟是艺术上的夸张，需要借助许多特技手法完成。哪里？这里紧啊！小龙，那拍戏当中在上面吊着钢丝飞来飞去的，害怕吗？不害怕。你这是第几次飞了？第三次。这次飞完还有吗？有。还有啊？对。小龙太招人喜爱了，不仅是他的武术水准，可爱的脸蛋，就是作为第一次拍电影的新演员，能在摄影机面前毫不慌张、准确自如的表演，受到整个剧组的称赞。武术指导说他极有电影感，导演说他一身灵气，很有前途。小龙，我看你拍这个《旋风小子》这个电影，从一开始老见你咬着奶嘴，为什么呀？但这个，我打拳特别有劲儿。大拇哥。生活中的小龙并不需要奶嘴，而是需要朋友，需要友谊。